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3年3月15日，星期三。本来呢，我这个视频想跟大家聊一下一个热门的话题，就是美国的无人机被俄罗斯给击落了这件事情。击落了，打一个引号啊，实际上呢不是击落了啊，就好多的细节在里头。我本来呢就想跟大家聊一下这个问题，但是呢有一个突发的新闻啊，简直就是重磅当中的重磅啊！你看到所有的大小小的媒体呢，都在说这件事儿，甭管原来计划呢，想谈论哪一个话题，现在都搁到一边儿来谈论这个话题了。啊，这个话题是什么呢？就是郭文贵被捕了。你看到这个新闻了吗？郭文贵被捕了。你会看到很多的这个报道啊。那么我看了一下啊。就关于郭文贵被捕这个消息呢，报道最全的还当属这个大纪元，也就是法轮功的那个媒体啊。咱们该怎么说怎么说啊？法轮功这个媒体呢，它还是有实力的啊。它把这个法庭文件呀，全部都梳理了，并且呢，翻译成了中文呢。那么现在呢，我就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啊，就大纪元的这个报道，因为呢它是最全的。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报道内容呢是这样的啊，先别觉得恶心啊，一码归一码，大纪元呢确确实实老是造谣啊，说话呢就是都是攻击中国、攻击中国共产党的啊。但是呢，关于郭文贵的这件事，他的报道呢还是比较全面的。我们来看一下啊，大纪元说，流亡美国的中国商人郭文贵。今天啊，括号3月15日上午6点，在纽约被捕。纽约南区联邦检察官当天解封一份大陪审团的起诉书，指控郭文贵和他的财务顾问于建明，电汇诈欺、证券诈欺、银行诈欺和洗钱等12项罪名。于建明还被指控妨碍司法公正，案件呢源于被告等人涉嫌向数十万的郭文贵的在线的追随者提供虚假陈述，以吸引他们对各种实体和项目进行投资。啊，我在这插一句啊，特别搞笑的、特别恶心的啊，就是这个郭文贵呀，他竟然还向他的那些个女粉丝们出售他的精子，竟然呢还有好多他的女粉丝啊花钱购买郭文贵的精子，然后冻起来以备未来之需啊。我勒个去啊，太恶心了！我头一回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我真的是要吐。然后呢，我们来看这个大纪元说，据称郭文贵和于建明在阴谋过程中挪用了数亿美元的欺诈性的资金。纽约南区联邦检察官威廉姆斯同时宣布，在2022年9月至2023年3月期间，美国政府从21个不同的银行账户中扣押了大约6.34亿美元。请注意啊，从2022年的9月到2023年的3月啊，这半年当中啊，美国政府从21个不同账号扣押了6.31亿美元。6亿3400多万美元，这6.34亿美元是郭文贵涉嫌欺诈的收益，政府寻求没收这笔巨款。这个美国哈，我一直都说，早就应该把这个郭文贵给抓起来，但是呢，美国政府并没有抓起来，美国政府就连他自己人。班奴都抓了好几回了，但是呢，他一直都没动这个郭文贵。
就是因为他们要从郭文贵把郭文贵身上的这个价值，尤其是利用他来打压中国，来反对中国，攻击中国，要给他利用到极致，啊，不然的话呢，他们应该早就把这个郭文贵给抓起来了。那么他今天才抓了这个郭文贵，是为什么呢？是郭文贵身上没有了利用价值了吗？我看到这6亿3400万美元啊，我就想啊，你说我们如果认为美国政府就是冲着这钱来的，是不是有点小瞧美国了？你说美国政府会看上这个6亿多美元吗？一方面呢，我就想，如果您这么看，我就觉得作为一个政府，就看上这个6亿啊，实在是好像不太可能吧。但是呢，我就觉得美国政府真的是还真不能把它高看了，他们有可能还真的就是冲着这个6亿多美元来的。你看他们现在，美国政府在寻求没收这笔巨款。按说你是不是应该把这些钱返还给那些人啊？是不是那些母蚂蚁啊，买它的精子花了多少钱啊？那么这里面还有就是那个傻子足球明星郝海东，郝海东两口子在里面啊，他那钱从他刚一搁进去，他就有点后悔了，想把那钱要回来，结果呢又继续被这个郭文给忽悠了。任命他们为什么？他建立的什么什么新中国联邦是什么玩意儿的哈？让这个郝海东让他可以什么宣布啊，新中国联邦成立，这郝海东两口子就晕了菜了。那个咱们不管哈，就是说这些钱，我认为应该返还给人家那些，既然是诈骗，既然是欺诈，是不是就应该还给那些受害者呀？但是美国政府要没收这笔巨款，我觉得美国政府真的是可能就是冲着钱来的，下作到了这种程度吗？我不是为郭文贵叫屈啊，我为那些受害者鸣不平。虽然说那些受害者呢也不值得我为他们鸣不平，对吧？你能蠢到什么样啊？你还去买郭文贵的这个精子啊？说实在的，郭文贵刚一出来的时候呢，我那会儿我的节目里面也在评论这个郭文贵，一开始的时候呢也是有点站郭文贵，但是我很快就发现郭文贵就不对劲儿。然后呢，我就开始质疑郭文贵，我还没有反他那会儿，我就是质疑这个郭文贵。然后呢，郭文贵就发动他那些粉丝来围攻我。那当时还没有"蚂蚁"这个词儿呢，我当时给他们起了一个名字叫"郭卫兵"，我就说你们都是郭文贵的这个郭卫兵来攻击我。那会儿都来攻击我，那会儿几乎全都是郭卫兵。大家可以扪心自问啊。就是来围攻我的那些人里面，当时有没有你 来围攻我？我就是呢，最早我就对郭文贵呢就产生了质疑。有的网友可能就说啊，哎，我一开始我就看清了郭文贵，他就不是一个好人。那你更聪明一些，对吧？我没有你那么聪明，啊，我是次聪明的那一级吧，我就对他就产生了质疑。然后那些郭卫兵铺天盖地就来围攻我，把我们家那会儿我们家还住那老房子，把我们家的房子都砸了。因为郭文贵呢，把我的地址什么的全部都扒出来，然后呢，他们就对我人身都形成了一个威胁，威胁要杀了我。当时我还到我们当地的那个警察局去报案。警察局还说呢，啊，我没有办法那个保护你，你只能说呢，如果你看到他们来那什么你的时候呢，然后你就打我们电话，我们会出警。然后当时我就说，那如果到那时候我已经都被杀了，那还有什么意义啊？然后警察就说，那我们没有办法。我说："那你能不能联系美国的警方，来把那个威胁我的那个人，把他先给他抓起来呢？”他说："我们不能到美国执法。"这是加拿大的警方说的，你知道吗？就是当时就是这种情况，那给我吓得呢，我就赶紧说，我退出这个 YouTube 这个网络了。
啊，我宣布退出这个网络了。后来呢，我就觉得说，那我这个账号也有好多的粉丝啊，我干嘛就退出啊？那我就拍一些生活性的不行吗？那会儿还记得吗？我在我们这边呢有一个小湖，那湖边呢有好多的大雁，我就说在那儿拍那个大雁起飞，还记得吗？我不知道现在的网友朋友当中有没有那会儿看我视频的。那么我又拍那个大雁起飞，然后呢，我又回到了这个 YouTube 这个账号里面。完了以后呢，就那些雇佣兵仍然是不放过我，还来就是铺天盖地的就来骂我、威胁我，给我吓得，我就赶紧又宣布又退出了。我一直这么三起三落。到最后呢，我就不管了啊，我就不管了，我不管你们说我什么，然后我就不提郭文贵这三个字儿，而是呢去说一些其他的话题，其他的一些时事啊、政治啊一类的这种话题，这样呢，慢慢慢慢的就摆脱了那些郭文贵的那些粉丝。那后来呢，就是反对郭文贵就越来越多了，郭卫兵呢就都不存在了啊。后来呢，他们自己就有了一个名儿叫郭蚂蚁，我给他起的郭卫兵的这三个字儿呢没有流行起来，都管他叫郭蚂蚁。后来呢，这些个被他骗的这些呢，就都是他那些个蚂蚁，他号召什么那些人就掏钱来，特别傻，脑子坏掉了。竟然能够骗到6亿3400万，啊，真是个本事啊！好，我们接着看美国的司法部现在呢要如何对待他。这个法轮功呢报道说啊，说这6亿3400万美元是郭文贵涉嫌欺诈的收益，政府寻求没收这笔巨款。今天司法部门还扣押了郭文贵涉嫌使用欺诈所得而购买的资产，包括一辆兰博基尼。我在这儿插一句啊，就是此时此刻呀，就那些个司法部 FBI 那些警员哈，还在他那个18楼在那儿收集证据。结果呢，特别蹊跷的是，这个大楼啊着火了。这是我刚才刚在 Twitter 里面看的啊，说着火了，因为着火了，这大楼里面的人呢都要清出去，包括 FBI 正在他18楼搜集证据的那些人都得离开那个大楼，不知道是哪一个部位着火，貌似好像不是郭文贵的那18楼着火，挺蹊跷的。好，我们接着看这个大纪元说，郭文贵将于今天下午过堂。于建明目前在逃，这个于建明没抓到哎，目前在逃。这个报道说呢，检察官冒号，郭文贵骗取数千粉丝逾10亿美元，啊，还不止这个6.34亿美元啊，6.34亿美元是在银行账号里面现在已经扣押的。他一共骗取超过10亿美元，可能其中有一部分都已经被他挥霍了。这个检察官表示说，郭文贵主导了一个复杂的阴谋活动，从他的数千名在线追随者中骗取逾10亿美元。郭文贵被指控用敛来的钱财为自己和近亲购买了一栋5万平方英尺的豪宅，一辆价值350万美元的法拉利，甚至2个3.6万美元的床垫，以及资助一艘价值3700万美元的豪华游艇。据称，光贵对他的受害者承诺，如若他们投资或者向 GTV、喜马拉雅农场联盟、G 俱乐部运营有限责任公司和喜马拉雅交易所提供资金，他们会获得巨大的回报。光贵还被指控清洗数亿被盗资金，以掩盖阴谋，并继续欺诈活动。检察官说，
他的办公室将携手其他的司法同僚，尽其所能的保护社区，避免有害欺诈计划的破坏性后果。如果你认为自己和郭文贵以及那个共同犯罪的那个人的受害者，如果你认为受害者的话呢，你可以联系这个网址。他说呢，我的办公室和联邦调查局在这里帮助那些受到这种恶意欺诈伤害的人。FBI 的助理局长德里斯科尔说，今天的起诉书中称，被告是欺诈数千亿人逾十亿美元的幕后黑手。欺诈性投资骗局使无辜者成为受害者，最终损害了公众对金融系统完整性的信心。联邦调查局继续将调查复杂的金融犯罪作为重中之重，任何试图实施这些罪行的人都将面临着刑事司法系统的后果。咱们就不知道你 FBI 是怎么搞的呀？光会一直都是公开的，就跟那儿骗人。根据起诉书的信息，光贵自2015年以来常驻美国，并在网上获得大量的粉丝。2018年起，他成立了两个非营利组织，也就是法治基金和法治社会，从而聚集了追随者。这些追随者也倾向于相信郭文贵有关投资和赚钱机会的声明。FBI 早就知道这个，因为他就是公开的。FBI 为什么早不去抓他啊？任由郭文贵这样？美国就是看他所谓的法治基金呢，说是在中国建立法治，中国不是一个法治国家，要推翻中国这个共产党政府，而募集资金叫法治基金，还有叫法治社会，这都是打着这个名义骗人的。其实说白了，西方国家也都是打着这个名义骗人。说俞建明是香港和英国的双重公民，主要居住在英国，他拥有并经营着阿中资本集团等以该计划为核心的公司和投资工具，并担任这些核心计划的金融架构师和关键洗钱者。郭和俞的欺诈至少依赖于四个相互关联的部分，一个是 GTV 媒体集团，一个是农场贷款计划，一个是 G 俱乐部运营有限责任公司，还有一个是喜马拉雅交易所。然后呢，SEC 就是纽约证券交易委员会，在周三的时候呢，也就是今天，也指控这个郭文贵和俞建明参与了未注册和欺诈性的发行，筹集了超过8.5亿美元。这应该和上面的那个就不是一回事儿了，和那十亿美元不是一回事儿。这个是呢，他私自发行股票还。根据 SEC 的投诉，自2020年4月以来，郭文贵和他的长期财务顾问俞建明挪用从投资者那里筹集的大部分的资金，以中饱私囊。郭文贵的家人在这桩案子中被列为了救济被告。例如，在 GTV 媒体集团普通股的私募发行中，郭和俞被指控将1亿美元的投资者资金转移到了一个对冲基金，只为郭的儿子开的一家公司提供资金。此外，郭还被指控挪用了另外2次发行的投资者收益，以资助他和他的家人的奢侈的生活方式，包括挪用大约4000万美元购买和装修新泽西州的一幢豪宅，以及挪用350万美元为他的儿子购买的一辆法拉利。SEC 还指控郭文贵 G 俱乐部运营有限责任公司，这个公司呢有2个运营场所，一个位于波多格利戈，和另外的一个呢是在纽约的。SEC 还指控纽约 Mountains of Spices
这个公司在这些发行活动当中呢，违反了证券法的注册规定。咱们不知道美国这 SEC，他从2020年都这么干了，干了3年了呀。2020年、2021、2022，现在都2023，进入第4年了。啊，你现在才来处理它，你说美国是一个法治国家吗？SEC 说呢，其中第四次发行，仅郭一人被指控通过名为"洗币"加密资产证券以及相关的所谓稳定币，向投资者筹集了数亿美元。此外，至少从2021年的10月开始，郭被指控向洗币的潜在投资者做出重大的虚假陈述，谎称洗币的25%的价值是由黄金支撑，而且他将亲自赔偿投资者的任何的潜在的损失。这都是他一句空话，那些人就信。他说我会亲自来赔偿啊，那这些呢，20%啊，都是由黄金来支撑的啊。那些人就群情激昂，不知道脑子去哪里了。SEC 执法部门主任格雷瓦尔在声明中说：“我们指控郭文贵是一个连环诈骗犯。”他通过向投资者承诺所谓的加密货币、技术和奢侈品投资机会的超额回报，筹集了超过8.5亿美元。实际上，郭利用围绕加密货币和其他投资的炒作，诱使成千上万的人受害，并为他和他的家人的奢侈生活提供资金。SEC 寻求对郭和余颁布永久禁令，没收非法所得，施以民事处罚，并对其公司董事和高级职员也颁布不得涉足证券的禁令。哇，你 SEC 搞这个禁令有啥用啊？证监会还寻求一项基于行为的禁令，禁止郭参与任何证券的发行、购买、发售和销售，包括加密资产证券，但为他自己的个人账户服务除外。在另一起相关案件当中，2021年的9月，SEC 指控总部位于纽约的 GTV 与另外两家媒体公司非法发行未注册的 GTV 普通股。其实我都看到他发行这些的时候呢，我也挺纳闷的，觉得郭文贵这个什么实体也没有，就能发行股票啊？果真是非法发行的。你美国还有这种事儿？从2021年的9月开始，那你美国的这监管机构是干嘛的呀？SEC 接着说，GTV 和 Circa 也被控非法发行名为 GB 的未注册数字资产的证券，都没注册，直接就发行。SEC 随后从 GTV 等关联媒体公司收取超过4亿5400万美元的罚金、预付利息和罚款。其中包括之前转给上述对冲基金的约7000万美元，SEC 正在将收取的资金分配给受损害的投资者。啊，这还差不多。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关于非常蹊跷的这个火灾是怎么回事。说就在郭文贵被捕的几个小时以后，中午12点左右，郭文贵所住的酒店建筑大楼发生二级火灾。从市民在 Citizen APP 分享的照片可见，滚滚浓烟从18楼的窗口涌出，啊，就是他住的18楼着火了。根据市消防局的推特内容，位于纽约中央公园东南角第五大道781号的荷兰雪梨酒店18楼发生二级火灾。纽约市消防局在下午1点46分控制住了火势，没有人受伤。龚位于2015年以6700万美元买下与这家酒店同处一个建筑的第17楼一整层的豪宅。据悉，联邦调查局现在正在调查，努力确认这起火灾与龚贵被捕是否有关。奇怪吧？
现在看来呢，还不知道这个着火到底是怎么回事儿。现在呢，我来说一下啊，关于美国的这个无人机啊，在黑海坠毁的这件事情啊。这件事情呢，是发生在14日的上午的。根据这个中央电视台的报道啊，中央电视台的报道说呢，说当地时间14日，俄罗斯国防部就当天在黑海水域的上空发现美军无人机一事发表了一个声明。这个声明指出说呢，14日的早上，俄罗斯空天军的空域监控设备在黑海水域的上空发现了一架美国 MQ-9 无人机正在向俄罗斯国家边界方向飞行。飞行的过程当中呢，该无人机关闭了应答器，侵犯了为俄罗斯特别军事行动所设立的临时空域使用制度所划定区域的边界。该制度已经通报给了国际空域的所有用户，并按照国际规范予以公布。也就是说呢，之前呀，俄罗斯呢已经是公布了一个区域。所有的进入这个区域的这些个用户哈，必须要向俄罗斯来进行通报。啊，俄罗斯的国防部强调说呢，为了查明入侵者的身份，俄罗斯的防空部队执勤的战斗机升空。当天9点30分左右，MQ-9 无人机由于大幅度机动导致了失控，逐渐的失去了高度，并与水面相撞。俄罗斯战斗机在此过程当中未使用机载武器，未与无人机接触，并且安全地返回了驻地机场。那么，以上呢就是中央电视台报道的俄罗斯方面所发出来的这个声明。这个声明呢，就有这么几部分内容了。第一部分内容呢，就是美国的 MQ-9 无人机是出现在哪里，发生了什么啊？它的出现呢，就是出现在俄罗斯所划定的这个区域，进入了这个区域。它并没有向俄罗斯进行通报，就进入了这个区域，这是其一。其二呢，就是俄罗斯方面呢派了执勤的战斗机升空来查明这架 MQ-9 无人机的这个身份。俄罗斯的战机呢并没有携带武器，也没有和这个无人机有任何的接触。那么这个无人机呢，它因为有大幅度的这种动作、这种机动呢，应该是失控了，然后呢就逐渐的失去了高度，就掉到了水里面。这是俄罗斯方面公布的。那么美国呢也公布了啊，美国的空军、美国的外交部、美国的白宫啊、美国的安全部门。美国的五角大楼，这些方方面面呢，就这件事情全都出来做了发言。美国呢说的意思就是说呢，他们确实有这个 MQ-9 无人机，这个也有一个昵称叫"死神无人机"啊，是非常厉害的一个无人机，也是非常贵重的、先进的一个无人机。这个无人机呢，我看到有的人说呢，它的价值是2000万美元，有的说呢是3000万美元。那么台湾一方呢，台湾啊买了它是几架呀？3架还是5架啊？这个无人机，美国卖给台湾这个无人机啊，一架是1亿5000万美元，1亿5000万美元呢，咱们就算它。正常的这个价格是3000万美元，那么它卖给台湾呢是5倍的价格。你说这台湾多么的冤大头吧啊！反正呢，这个无人机呢，美国是认为是一个最先进的一个无人机，
然后呢，外界也认为这是一个非常昂贵的一个无人机。现在这无人机呢，美国就说这个无人机在空中的时候呢，被俄罗斯危险操作伤到了它的螺旋桨，而被迫的由美国的这个远程的操作者不得不把它给就是落到了海里，啊。他们指控说，俄罗斯的2架苏-27战机升空以后呢，和美国的无人机进行了长达3个小时的盘旋呀。说俄罗斯的这个苏-27的这个战机呢，一度呢还飞到它的上空，飞到它的前方，然后呢就像死神无人机呢撒尿啊，撒尿打引号的啊，向它来 dump 它的这个汽油。有的人说是撒尿啊，相当于撒尿啊，咱们也不知道这个撒尿呢目的是什么啊，不知道是羞辱他呀，还是怎么样啊，反正是向他呢来喷这个汽油，或者柴油，我不知道他烧的是什么啊，反正就是那个燃料。然后呢，美国做了一个动画，根据他那个动画呢，就是他那个无人机在那飞，俄罗斯的战机呢，是从后面从下面就过来，然后哎就飞过去了啊。我们看那个动画的时候呢，就看着他从底下飞过去了啊。完了以后呢，他这个无人机呢就失去了平衡，最后呢就掉到了水里面啊。按照他们说呢，就是俄罗斯那飞机呢从底下过来以后呢，就碰到了他的那个螺旋桨，螺旋桨给它碰坏了，然后呢它才掉到了水里面。我感觉好像说不过去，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从它这个无人机啊，它停在平地的时候，它那个位置上来看啊，它这个螺旋桨的最底端比它下面的起落架啊要高，就是说俄罗斯的那个战斗机如果从底下这样过来，如果是碰到了它的那个螺旋桨的话呢，那么它碰到它那个起落架的那个程度呢会更强一些。如果是这样的话，如果你这个无人机都损坏，完全损坏的话，那俄罗斯的那飞机也够呛。但是人家俄罗斯那飞机呢，已经是安全的回到了它的机场，它没事儿，它没事儿。而俄罗斯就说我们并没有碰到你，那这事儿呢，它到底是怎么回事，咱们就不知道了。我是偏向于相信俄罗斯所说的。那么现在就关于这个无人机，它已经掉到海里了。美国就说呢，这个东西呢是我们最先进的一个无人机，他们呢就想去打捞，不希望落到俄罗斯的手里面。但是俄罗斯说呢，现在俄罗斯必须得去打捞这个无人机，但是也不能保证就能够把这个残骸给它打捞上来。那么俄罗斯呢？他说一定要打捞啊，当然没有解释为什么。我想呢，就2个原因了啊。一个原因呢，肯定俄罗斯也不会承认，也不会说哈。但是事实上呢，就是他如果是一个先进的这个无人机的话，你给它打捞上来，然后对它进行研究啊，这是很有必要的。那么第二个必要性呢，就是你美国的这个无人机，你来，你就是来进行侦察的，你就是侦察的。那也没准儿，你以前侦查的时候呢，你在系统里面呢，你得到的一些个信息啊什么的，可能还在那系统里面。俄罗斯把它打捞上来以后呢，研究它那系统里面到底是有什么，或者它计划要干什么，这些资料呢也是非常重要的。啊，这就是这件事情啊，你说这件事情是不是非常的重大呢？结果呢，我刚刚跟大家要讨论这件事儿的时候，就得到了光棍那件事儿啊，光棍那件事儿哈，不光是在咱们华人圈里面轰动了，就全世界都轰动了啊，全世界都轰动了。美国的那主流媒体，你别看他那个火车出轨的时候没有人报道啊，但是这事儿他们全都报道啊，西方的媒体啊全都报道光棍，光棍现在红得不得了。好，我这视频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